话啊。这是厦门海上栈道湿地公园。零售价，我们不敢标太便宜，标便宜会恶性竞争的。价格。感觉袂好，你要讲乱啊！小破了，迄个价 OK 啦 OK 啦，小的破了。这个吸收不到，一直在吸收进去。被吸收。因为什么？这个在那个缅甸，小孩子发烧嘛，发烧会给他刮痧的。哦，是这样子啊。刮痧就会吸了散的，小孩子容易退烧。抽出来叫混凝土，逼货，吸货叫咖的，染颜色，人工的。这个是人工的。加工。有气泡。烧得掉的，这个不是特制的，看不出来会很花钱，但是对身体很好。你看看哈，这两只拿在手上都能感觉到重量不一样，比较对，这个比较重，这个比较轻。一般的墨鱼它不会呈现这种绿色这种，所以这种才称为是墨翠。缅甸最好的就是这款翡翠的，而且它也是相当于看起来是黑色，但是照出来相当于是最稀少的，是中国最好的，叫羊脂白玉。羊脂白玉，这个是最稀少的，不要摆太正，摆斜角，45度斜角啊，对着我们的大门。当然是地板盆的。如果我们平常运气好的话哈，从这个头顺着摸，运气好顺着摸，运气不好逆着摸，都会改运的。运气好顺着摸会越来越好运，运气不好逆着摸就会改过来。就所以说，都可以。简单机器啊，这是一斤光多这个人。是皇家马德里的路易斯辉哥，知道吗？就那个葡萄牙的，这种有没有见过啊？没有看过。不是金镶玉嘛？当时奥运会的奖牌就是这个金镶玉的，因为我爸有去做奖牌设计，才有这个专利。今天来到这里说要坐缆车，想看厦门，结果是说占地。我们在要搭缆车的上面，在等缆车，来回差不多40分钟搭这个缆车。家来啊，无人讲要去哪，家己站啊。好，来对啊，带你连普罗市参观几家店的时间，这都差不多4点半了哈，5点半，我们在这个3门口这里集合。我打电话，我在这个小公馆这个公共大手边，退休可以活到8年。哦，但是你有什么需求，你就赶紧去望老风，有5个3头，2件5老风啊。那另外2个从来大家必须见。
伊就拍开遮内底底啊水就白白处理啦吼，清澈啦吼，因为伊准备开始比赛。集美国中。集美高中。高中总团。是厦门的爱美酒店，是我们最后的一个晚上。